这个房子是11112 Sylvan Pond Circle。我们看一下周围的环境。这是一个两层楼的房子，从这儿可以进去。这窗户上应该是有 screen 的，它没有 screen。进门看，这是左手边是楼梯上二楼，正面直接可以看到后院的湖景。地板是tiles。左手边这里是有一个 powder room， 那或者是 half bathroom。墙壁是用这种木头做的，这是 drywall 的墙。它是用的是 wallpaper。wallpaper 呢，就是说如果是有破损的话，就不太容易补。这个地板是 laminate 的，我们先直接到后院去看一下。在这儿是另一种，这样子看。OK。我们到后院。后院这有一个 patio， 它的 roof 在上面是里边是用的那个 vinyl 包起来的，上面呢是金属的，可能是那种 aluminum 那种 roof。它这有一个barbecue grill。刚才看了一下，它这些东西呢都是砖头垒在上面的，它也没有把它固定，这整个就是像砖头堆在那儿的。这个 deck 是油漆过。我们再看一下这景色还是挺好的。还有这个 screen， 游泳池呢，它表面好像有点老化了，斑斑点点的老化了。另外呢，很重要的一点是看到有一些，比如说呢，下面一个黑点，黑点。还有那池子中间有一些，那一些黑的锈点，这些东西呢是游泳池，它是 surface 是 plaster 做的，在那 plaster 后边它会有那个钢筋，这 plaster 有损坏的时候呢，
它那个钢筋就暴露在水里，它就会生锈。这里黑点是属于是那个钢筋生锈的情况造成的。另外那儿远处那也有一个，在这墙上也有，英文叫 rebar， 就是钢筋。这也是生锈了。这种情况呢，时间越长的话，那个锈点会越来越大。我们曾经有一个游泳池，面积很比这个小一点，replaster 就是把里边的，有些生锈的钢筋要换掉，然后把surface 加上 quartz， plaster quartz 做整个做下来花了7000，这个呢也许会再贵一点。它这个 screen， 它的旁边呢，它是说以前有漏水，它就自己把那个用那些 plaster 把它给堵了一下，所以有些小动物也从这些地方钻出来什么的，它自己修理了一下。这纱窗有点坏，它这儿有个 patio door， 这边也有个 patio door。 我们从这里面进去看一下。这是它的 living room， vault ceiling。 这地板是发亮的，所以在某个角度的时候就可以看到那一块地方是有水鼓起来的，那就说有水渗透过，所以它那个边上已经都翘了。过来以后，这边是个 family room， 带有 fireplace。 它这个是可能是假的木头 fireplace。事情是这是 granite counter， 它这个是放在上边的，一般这种情况应该是 under mount， 它这个可能是后边做的比较粗糙，它也没有做平，可能是做了 granite 以后要换这个池子，那个时候换了一个就放在上边了。它这个是用了一块层板垫在上面的，我估计下边已经曾经漏水什么的锈掉了，它就重新钉了一块层板在上面。它这个 cabinet 的 door 都是重新油漆过的，然后他们自己新加了一个这个抽油烟机通向外边的。这是一个是吧，一个盘锤。
Washington Dryer 在这儿 stack up 的。他说他以前是在车库里，后来移到这里边的。我到车库看一下。这个房子是90年建的，所以是30年的房子。它的 AC 在这儿 ，AC 是原装的 AC， 所以已经有30年了。那么这个 AC， 用了30年，那么有可能任何时候会有问题，那就得换新的 AC。这是 hot water tank， 不知道是哪年的。按照这么大的房子换 AC， 我估计得花4000-5000吧。它这是一个门，可以到后院去。这是侧面。它的 AC， 这是30年的机器，它重新油漆了一下它的壳。这个男主人是一个大厨，所以家里很多做饭的东西。现在二楼看一下。对了，刚才没有注意到拍那个厨房的地板，厨房地板也是因为这 laminate 都在像这儿，也有鼓起来的，因为这种 laminate 的话在厨房里都不是很合适的，因为有水，所以这样的地板就比较容易损坏。从这上去，二楼这个地板是木头的地板，这个也是木头。正对的是一个希尔的bathroom。还有 Jet 的一个 bathtub， 两个 sink， 这地是瓷砖的，这楼上这也是 laminate。这个 master bedroom 是地毯的，这个瓷砖破了，这是 ensuite 的 bathroom。这有个 walk-in closet，
在门口拍一张照片吧。拍一张，然后这有两个卧室，右边这个卧室呢，也是 laminate floor， 地上也有看到有鼓起来的地方。很重要的是，刚才我进来走的时候，从这儿往这边走，感觉有点下坡的感觉，它有点下坡，它这个好像房子有点倾斜了，至少上面那个，这一层感觉是有点往这边倾斜。它这是一个。这个 closet， 这是另外一个bedroom，地板是用的是地毯。这有一个小的 closet。这边有一个有阁楼的那种 walking closet， 它这是 roof， 这上面是一个屋顶，下面的一个阁楼。从这看下去是这样子的，站在这儿往里边看，从这儿看一下进门的这个 porch area， the foyer。从这看楼上，看上边这样的情况。好了，就这些了。